台語字真趣味，鄉親啊，無咧信道，台語安尼寫，無咧信道，無動於衷，不當一回事。台語講無咧信道，我安尼苦口婆心，一直甲叮嚀吩咐，伊也是當作耳空風，無咧信道。頭家講甲喙角全破，員工根本無咧信道，果然工課做甲哩哩落落。都甲你講安尼袂使，你都無咧信道，即賣在苦啊吼！無咧信道的道，頂道、禮道、硬道。這間厝起甲真禮道，也毋過起厝的過程是真硬道。阿囡仔冊包攏是冊，逐骹都足頂道。道要有兩個音，道甲毒。道頂道，善道道。這間厝起甲真頂道，風颱地動攏免驚。伊可能感到規箍人善道道軟厚厚。過來講毒鹹毒毒，你最近是熟悉賣鹽的俗，無這個菜哪會煮甲鹹毒毒？今仔日的台語字無咧信道，實在真趣味。